大家好，欢迎大家来到时超 TV 的时超 news。昨天跟大家晚上开拍这个《封神演义》，我们重新跟大家讲。我个人觉得讲得不错。这个跟一年前刚开始讲的时候完全不同。因为到我觉得有一个道理了，能够理解到，就是一桶水，你想拿出一碗水，得有一桶水。没有背后的一种生命背后的那个，通常人说是知识了，在一种学术中讲知识，而我个人理解就是你的生人的背后的境界的深浅，这个相关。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你往后深的越深，你的境界、你的素养境界越高，那。在这个背景之下，你在前面所描述的最表面的东西越准确。如果用人的用普通朋友的话说，可能自信心更强，准备充分，这是人的表面的。但是在真正的现实环境中呢，我个人强调的是一种生命的层面。时候不到不可能，时间不到不可能，时间不到不可能，有些东西是强为来的。强为你就做不下去的，根本做不下去的，所以昨天我们跟大家分享，我个人觉得还 OK 了，因为，我个人的体会呢，明显的就比上一次，我看一下我拍的怎么样，因为昨天着急拍，拍的早，镜头都被放歪了，今天应该是正了，我个人也是在调整了，因为随着环境的改变，随着一些仪器上的更新，我在调整，所以调整中难免都有一些这种过程。其实昨天大家很多朋友觉得那个陈设、那个摆设，觉得挺漂亮，可能稍差一点。现在的麻烦呢，就是说有极少部分朋友还在看电视，更大多数的朋友是透过手机、透过 iPad 来看。iPad 跟手机拍呢，昨天我们看那个背景应该是。都 OK 了，电视里看呢，就显得光线还是太强。电视现在都是 4K 的，它要背景的黑布呢就显露出来了，但是在手机上看不出来，多少有点过程。但是那个画面的摆设呢，其实大家看到那个台子，我记得有一次跟大家解释过，无意中看到有这种东西。它是一块整木，就是按照木头树长成什么样，那个树根的概念，它给隔开的，隔出了一个平台。其实它下面是一个非常，应该是我以为只有在热带才会有这种木头，它的根脉是错综复杂的，但拍不出来。因为我们只是因为环境再 OK，也就这么大一个环境，我们照顾了一个面儿，所以。以那样的角度拍摄，我很少坐在完全正面角度拍，大家看起来很有生气，布局上很特别。那是我个人就这么我们看到的，所以而买这个家具的时候无意中碰到的，我没有碰到过第二家，来这么多年第一次看到。结果当那个朋友送货的时候，结果人家老板送货，我看不出是老板，是常看咱节目的，所以那次还有过联系，还拍了张照片，我觉得挺感触的。就是说，人的一切都是缘分圈来的，啊，缘分圈来的。那在这种缘分的过程中，在这种生命的认识当中，这是我感触的一点。所以，生命是过程，不是所有。应该讲。《封神演义》，我会希望每天我们都拍一集啊，这是跟大家讲。那石涛 news 我们拍一集，石涛评述拍两个。那这个《封神演义》跟大家拍，我再搭另外一个景呢，想恢复讲涛哥看电影啊，不这么看，明确咱们就这么说。涛哥看电影呢。实际这么讲吧，我想把我自己曾经拍过的节目都给它重新找回来。
涛哥看电影和这个周末视频，因为还有朋友提到，当年周末视频对那个朋友影响很大，拍了300多集，不是一个朋友提到。那后来呢，断下来的原因就是 YouTube 的版权太厉害，我没办法做。那现在的为什么可以重新拍呢？Facebook 跟 Twitter 上有很多短视频，很具有意义。昨天我们跟大家分享那个鸭子，有朋友咬说涛哥上哪儿找那个鸭子视频？Twitter 上有。我主要是一个时间的问题，主要是一个环境和时间的问题。所以这样的话，如果跟大家拍分享周末视频，涛哥看电影，那每天坚持跟大家分享《封神演义》，一定给说完喽。其实量蛮大的，说完《封神演义》，说《西游记》。后来朋友说，涛哥有人说《西游记》了，还给拿个链接说，说应该搞不好你还认识，说我还认识。《西游记》跟《封神演义》不好说，说实话不好说，不好说。我能理解到不好说的原因呢。我昨天跟大家解释了，师傅领进门，修行在个人，但修在自己，功在师傅。这个东西呢，在现实的利益环境中最大的困惑，就是我以为作为修炼人最难的地方，妒忌心，妒忌啊，妒忌的根脉太深了。神仙因妒忌而毁掉，不说你这话说的啥意思？通天教主，通天教主毁在了妒忌上。他妒忌他的两个师兄，他广招徒弟，那1万多个徒弟，那元始天尊才有几个门徒啊？才有十几个。老子干脆就一个身边有那么跟他在一起的，老子几乎。他没看他教谁，为什么？我以为为什么不敢教？其实就是我跟大家说的意思。有朋友说，什么石老师，我一再跟大家，你可不能跟我称老师。要我，就我个人来讲，我自己要知道自己的廉耻。这话一点，有朋友说你这话说是不是重？一点都不重。老子有徒弟吗？元始天尊就12个人，有人说是13个，我也说不好，他到底应该怎么算？因为云中子算不算他其中的一个？是你得排出来得看，好像云中子在《封神演义》中没排他，但他是元始天尊的弟子，没几个的。他为什么没教？他上头他有他生命的原因，我能学到的那。那反着说，通天教主教出那么多徒弟来，有那书里是讲，我们讲那儿会讲说，老子说他元始天尊是老子说这个师弟呢违背誓约，违背师傅的约束，但也有民间说法说他的师傅红军道人对这个最小的弟子呢比较厚爱，也就比较宠爱，那宠爱这事儿就不好办，对吧？但我为什么说妒忌难？通天教主跟老子和元始天尊死缠，所以缠最后缠到了，包括老子都发怒了，老子怒了，老子怒了，怒了之后就跟他之间的这种相互打，对吧？老子、元始天尊、提携道人、准提道人4个打他一个，其实通天教主不得了。打完之后，最后把通天教主的弟子全灭了之后，那红军道人来了，把通天教主带走了，把通天教主带走了，同时让元始天尊跟老子一人吃了一个他的蜜丸，直接跟他说：“如果你心里再放着你师弟这件事情，就是通天教主这件事情，那个丸蜜丸会炸掉，会毁掉你。”元始天尊为什么他师父说，老子跟元始天尊说你心里在惦记你师弟这件事儿，妒忌。所以这是太，就我个人来讲，我个人觉得太，惹不起还躲不起。所以我跟大家解释是说，我的节目从来不去做对比，
朋友们也不能只称涛哥、石涛就行了。这个，其实连先生这词儿我都不敢称。先生在现代的说法中，同样有着老师的成分在里面，啊，当然有着尊重的成分。但是当我们讲这些东西的时候，生命就是一个过眼烟云。我不开玩笑，生命是个过眼烟云。在《封神演义》中讲了几层，红军道人出场，教训了他的弟子；女娲出场，派着妖精下来，对吧？那这是我们知道这一个层面，都掺与到人当时商朝灭亡、周朝兴起的这件事情。而我们一会儿就能谈到，我们今天就能谈到，而女娲想去惩治纣王的时候，是女娲动气了，女娲愤怒了，要惩治纣王。纣王是个人，女娲为什么被人所愤怒呢？其实就同样表明她动了某些情感了。这话说神仙是不合适的，但是我只是跟大家说，遇到不同的层面。那第二个层面，元始天尊、通天教主、老子、准提道人、提携道人，再往下，广成子，就整个广成子这一层面，对吧？广成子，也菩萨，各大菩萨，他们再往下，那就，而广成子他们是已经能够修行了1500年。他们在修行1500年，经历过这次磨难，他们才能成型的，就是就像镀金一样，就像回炉炼一下。而真正被净化的是元始天尊这一存的，通天教主被带走了，整个这一门不存在了，这是被净化掉的神仙的。那他们的境界多高啊？《封神演义》365个神是他们定的，是通天教主、元始天尊跟这个老子当时在通天教主的洞府定下来这365个神，而他们定下这365个神，这是当时《封神榜》来的。但谁做这个神，其实同样是有来处的。殷郊，他的来处太高，所以他做了叫什么太岁，对吧？叫执年太岁，太岁是什么？木星。今年就是犯太岁，犯太岁犯大忌讳。那习近平犯大忌讳。那太岁这个其实是木星，它的位置高，连女娲都不知道它有多高派来的，而它的生命之光可以阻挡女娲的云路。所以当人间出现了改朝换代时，在这样的大变化时，它其实是立体的，牵扯到太多的神仙，而这太多的神仙当中最大的原因是妒忌。而在人中最大的问题是色欲，所以跟大家分享这些故事，就是这一讲这个就随便10来分钟就过去了。所以分享这故事是指跟大家理，就说就我个人跟大家分享节目，我觉得对我是挺难的，有的时候挺难的。你看着巴拉巴拉巴拉，难在现实的利益环境中，现实的对比中。那你说我也是，我个人也得吃饭睡觉，打嗝放屁，就说这意思了。在现实生活中的生活，那你说，就像你现在的节目，几乎 YouTube 都给封杀掉，都没有钱，人家挣钱你没挣钱，人家那说那边有多少。那你就是耳闻目睹，你就天天生活在这儿，这个挺难的。有朋友说修炼到底是，这是真正的，这是修炼。你要用自己的定性啊，去遏制自己的欲望，遏制自己的攀比，
遏制自己的眼前看到的一切。有朋友去这么讲那么讲，其实如果作为一个明白人，在现实红尘中的利益明白，他又何尝看不着呢？对吧？他又何尝不想办法呢？想办法去获得利益。漫江洒得沟壑线，从此钓出是非来，那是商农。商农，对啊，商，这个纣王的大臣。反过来，宁在直中取，不在曲中求，姜子牙。所以，一个是人，一个是神，一个神也不能叫神了，就是一个秉承修行的一个生命。就说这个意思了。所以，习近平从有机会与神同行的过程中，转向成为了魔鬼的代言人。啊，我眼睛里是这么回事的。四中全会他确定召开了，10月28号下礼拜一，10月28号到10月31号。我看到他开会的时间我就乐了，他本来原有人放风说是10月24号，今天开。那一直没开，结果今天他宣布28号开。女娲看到，他活该这时间就这么定的。女娲走到去惩罚纣王，被阴郊的红光挡住之后，一看，纣王有28年定数。今天他召开28号开，他就邪了门了。他要不死在漆上，咱们走着瞧。有朋友说，涛哥你最近少谈漆了，因为你以为共产党完的日子，结果他没完，所以你也少谈漆的定数了。漆的定数是天经地义的，那我们看不准，是我们看不准他到底从哪儿算那个起始的时间，我们看不准，我个人也没看准。这是漆的定数，他死在定数上，他是命中注定，他根本逃不出去，拿一个摁钉给他摁在墙上了，拿着脖领的，拿着后脖梗的，啪一摁，你看摁钉小，对不对？摁死他！啊，我不开玩笑，摁死。所以这是他讲10月28号要开四中全会。那我跟大家解释过，四中全会他并没有什么推迟召开，他只不过回归了一个他的时间点。问题出在于就是他的三中全会的提前召开，啊，媒体都在报了，而且是有着更新的报道。朝鲜日报今天说，四中全会有提出习近平接班人亮相的可能，有着不同的说法。在此之前，昨天有人说，政治局常委当中会有人倒霉的。倒霉的概念呢，可能就是我能理解，就是韩正了。韩正可能为香港问题负责任，这是他的倒霉。那如果他倒霉，如果他真被出局的话，很少看到政治局常委出局。政治局常委如果这种情况出局而不被抓的话，很少见。1984的时候有胡启立，那是到现在还活着呢，那时候是有。那你要说华国锋也算是。所以这是有前车之鉴的。陈敏尔上来，这是很多人讲的。陈敏尔上来，那替到韩正，这是有可能的。而另外的说法呢，他要改变某种做法。但是而他的引用消息来自于《明报》，《明报》多次报类似的消息，但屡报屡不准，屡不准屡报。如无意外。28号前后召开，新华社已经证明28号了，这没什么意外了。主题研究坚持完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推进国家治理体系和治理能力现代化若干重大问题。这都是表面的，非常表面的概念。坚持和完善中国特色社会主义呢制度，这是讲一条路走到黑，不忘初心。牢记使命的做法，就是共产党领导一切，这基本上就是一条路走到黑了。我跟大家解释，就是
十月一号，习近平招鬼上身之后，28天，四个七的背景之下，他召开这个会议。会议的背后的故事，就是所有人看到，就是习近平会不会遭到巨大麻烦，这是人们提出来的。有人讲说，习近平的接班人可能会在这一次会议上浮出水面，如果属实，那四中全会就会叫脱虚向实，载入史册。我以为这都是文字上的胡说，文字上的说法，文字上的胡说。习近平如果安排接班人亮相在这次四中全会上，一个可以讲两面，一方面可以讲说，去兑现了他在2018年在修改宪法之后讲过，说没有独裁的存在。没有独裁存在，没有一个就是，取消接班制度，这些都不存在，没有终身制，去兑现这句话。但反过来，你同样可以说是习近平的失败。当他在四中全会确立接班人，就是他的失败，因为他现在彰显的一切，截止到现在表现的一切，是唯我独尊的，是。没有人有资格成为他的接班人的，所以当有资格，当接班人的消息出来之后，这样消息出来之后，我以为其实是打击他的力量，打击习近平的力量，展现出苗头来。明报23号，19大第四中全会中，习近平的接班人可能会亮相。28号前后召开的主题是这么个主题，北京政界在四中全会前夕有流言传开，说接班人已经出现。你看这个媒体报的，说半天这话都是重复的，没有任何意义的话。我刚才解释了，他这里讲是前夕有流言。这个流言不应该是这个流言，应该是流言蜚语的流言。这是法广类。我刚才讲过，现在其实中文媒体中这些所谓的大媒体，太多从大陆人来的。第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大家都是吃快餐的，根本都没有任何营养。上面两段为了冲这个字，合成三行就可以说完的，他重复。朝鲜日报传言的大部分内容是，最高领导班的常委委员的人数由现在的7人增加到9人，两名可能成为习近平接班人之任命为新任常委委员。那这个说法就瞎掰了，这事儿麻烦了。他选俩接班人上来，新上来俩都是可能的接班人，你让他们俩往死了掐，那这不是习近平自找麻烦吗？第一个，第二个，他能控制住吗？第二个，第三个，他纯粹要玩死这俩接班人，俩只有一个接班，你说弄俩一下全上来，他在左耳朵咬，那在右耳朵咬，不是没有斗争就没有新生命出现。那谁到底谁玩谁呀？对不对？如果是这种场面出现的话，我都不知道应该如何评价了。我都不知道如何评价，那就变成了三个人会掐死在一起。就是这么讲吧，他选两个接班人上来，如果这两个接班人够资质的话，就说够手段的话，先干死他习近平。我等你选我，当我成为常委的时候，我先弄死你。你让我们俩狗咬狗上来，我俩狗一块先咬死你，那不这个东西是可以做成的。这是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很滑稽的概念。也就是说，习近平同样会把自己置身于更高度的危险之中。那第二个呢？第二个呢，就是七个变九个，七个变九个，毛泽东是九，江泽民是九，
习近平想七个变九个，我个人觉得，我们看他能做到什么程度。他身上没酒啊，他身上没酒，他的也就讲说，当他变九的过程中，可能第七个七就是他自身蛇打七寸头，他会死在七上，而不是九。新任常委的提名，陈敏尔和胡春华。两个人在2017年十九大的时候，当时被估计为可能会成为常委的下一代接班人，所以，那如果是这个说法的话，《明报》为了点击量胡说八道，《明报》为了点击量胡说八道，对吧？胡春华现在跟孙子似的，你看看胡耀邦，胡耀邦，你看看胡锦涛在10月1号在这个。在这个天安门城楼上看习近平的样子，那胡春华是从他那儿转过来的，那怎么可能是两个接班人呢？对吧？不可能存在。那陈敏尔被选上来成为九个，那进入到政治局常委的话，那成为他习近平的接班人的话，那我就刚才跟大家说，那习近平自身。完全效仿毛泽东，但他的无论从能力、从本事来讲，他无法对抗毛，无法跟毛泽东相比。当把这么一个年轻的进入到政治局常委班子的时候，那陈敏尔同样有可能吃死他。因为所有接班人都没有好下场，他陈敏尔又何尝不知道接班人没有好下场？而接班人没有好下场，毛泽东的能力远远超过于习近平的能力。陈敏尔可能就是习近平的亲信，可以说是习近平的亲。有传言说，他将会任命为王岐山现在的国家副主席之位，那意味着什么？废掉王岐山。哈，王岐山在。日本跟赵小兰的耳语和跟这个叫什么林邓的直接的寒暄带来了相当大，我以为带来相当大的这种位变之术。当这样的传言讲出来说之后，等于就是习近平废掉了十八大，什么废掉了十九大之后，这个宪法修改之后。对王岐山的承诺，那这样的传言也就变成了习近平跟王岐山彻底裂变，对吧？习王礼制，习王体制根本就不存在，彻底裂变，完全回归到鬼的氛围当中。那王岐山也就反过来，王岐山在日本的行为是他个人独立的行为。个人独立的行为，以他自己的基本的资质，他何尝不知道那是公开场合，他跟任何其他人的耳语都将会被记录，那也就变成了王岐山故意挑战习近平。如果按照他的说法，所以这个讨论的本身就是搅局乱局的本身。四中全会也有重大的人事变动的先例。2000年的时候，胡锦涛被认为军委副主席。到2004年的时候，胡锦涛终于从江泽民手中拿下军委主席的职位，那是当时的巨大的变更，那是当时，跟江泽民镇压迫害法轮功，跟这个，军事政变，张晚年。2002年，本来江泽民该退下来，结果没退军委主席，是直接相关的。也有人反驳，去年习近平修改宪法执政到现在，有非在本次四中全会中亮相继承人的必要性吗？我刚才跟大家解释了，他有继承人，就是习近平人数。如果没有继承人，这是流言蜚语的话，这是对习近平的打击。是打击习近平的人向习近平发难，他故意这么放风的话，那是否意味着四中全会动荡？这是有可能。
可能通过亮相继承人来表示自己没有终身执政之意。文革时期，毛泽东指定林彪，无人相信毛泽东的权力消失。也意味着，即使在四中全会，习近平的接班人亮相，对习近平绝对的权力不会有别的变化。是习近平认输，是习近平自己认输，而他以他笨拙的方式，就是他自己资质和笨拙的方式，他不具备毛泽东当时树立刘少奇也好，树立林彪也好，那一种树立接班人的手法，包括后面的叫王什么来着，就是那个年轻的，他那是毛泽东能够掌控的手法。你看今天习近平什么都没有，他的一切是在王沪宁手里面。我们反过来说，如果上来一个人，陈敏尔上来，如果王沪宁联手陈敏尔玩死习近平，他想过没有？是习近平没有思想，没有任何内在的东西，都要都要仰仗王沪宁。而当上了一个接班人，王沪宁借助接班人弄死习近平，自己做主子，你说有没有可能？哪里有这么简单的事儿？所以十有八九是打击习近平的人借助《明报》打击他。感谢朋友们的咖啡。